是后半夜的事儿。OK， 还没到点儿。是的，我要先去夜店蹦迪。对，蹦完迪再去酒店嘛。嗯。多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的长相就是给人一种经常去酒吧的感觉，刚准备睡觉，就是酒吧老为什么？所以这个老板一眼都还没有开始跟我过节，就要准备睡觉。天哪！我的头型做了等于没做呀。播完了之后进行去嗨，没关系的，好吧，我不会跟你粉丝讲。进行替我尝尝，是的，当然不是了。旧帽子新容颜，好吧。流鼻，他要开到灯顶，他没有点好胜心。我在三亚这边，我的放松点，因为他在这边。发，普及一下，我们这后面已经唱。好专业哦，你看我是不是精心打扮？那你没有那个吗？你没有这个？你住的不是沿海的酒店吗？我们昨天吃的非常好啊，很养生。谢谢这人生的这个小荧光棒啊，比较平价的，但是它有贵的有便宜的，我们就住的是比较一般的，但是沙哥他做的最差，最差，你好要脸哦，你真的很要面子，你好虚荣，80000，你就住你就80的就说吧，没关系，又不会瞧不起你住80，没有什么，就是这样子一个黑衣服配一个简单的这种流苏外套，就是低调又不失高雅的那种感觉。你家走这种小众平民路线啊？我们走的都是。所以你家开着酒店，最高就是那种低调又精致的路线，不是那种浮夸型。今天本来想打扮的浮夸一点，后来一发现自己哎好像没有什么衣服了。哎，谢谢。一只羊的这个叫什么来着？桃花风铃，为什么这个桃花风铃没有特效？去哪里？去哪里都老远。天哪！什么啊？被吞掉了。我没有看见呀。舒服。我这里没有看见。文化，我们什么文化？我们大姐头文化。谢谢你，草莓蛋糕。天哪！为了这个直播，我现在都没有吃饭，你们知道吗？就是怕自己的脸大，不错，还有再画点。那不一直都这样吗？再画点。好玩啊！是不是今天的妆很素？还好了，还好了，就没有公演妆那么浮夸。想回去找你们。嘲讽人是吧？在这。找你，没嘲讽人了，开始嘲讽人了。那不是用粉底遮盖的吗？没有你的生活怎么能够容光满面？你身边又不缺我一个？太缺了，我三缺一。啊？我心里三缺一，你是我心中积木缺少的那一块。心里三缺一，我跟你们说，哎呀，我化妆包都没有带回来，给姐带点。气死我了。带漏了一个，那天收东西的时候，害得我这个妆化的都不是特别。没有吗？不用吧，上海也能买到吧？要。没有啊。结吧。啊，不成。那个呢？行吧，80块钱，你还要什么呀？本来想让他们昨天公演的给我带一下，结果我跟他们说的时候都已经完了。这个漆之后再没有任何家具，当时白了。谢谢一丸的爱心秀，为什么我一个特效都看不到啊？是不是针对我？什么意思啊？是在网上很火的一个地方。谢谢女歌手的爱心气球，什么意思？我怎么一个特效都看不见？是真的？跟你一样，跟你一样。微火，微火。你们能看到我看不见，我看不见。我除了刚刚就看到了一个第一个特效，啊，是为什么呀？用手机坏了，看不见。我让你给我带一个，你不说给我去免税店带个谢谢姐姐的爱心气球。哦，我知道了，
神丁的夜店。谁让你给我买？你有拿钱吗？没有，你完全没有，就是什么都没有。我骗你们是狗。你是不信女啊？你是玉文，你怎么你怎么那么你怎么会直播讨债的？你这个人真是的。先给，那我们又不知道价格，怎么先给？就我告诉你价格，你再把钱给我，然后再给你买。嗯，多少钱？那万一你吃回扣呢？对，万一你吃回扣，玉文姐说你吃回扣，就要把你就是购买的那个视频发过来，人家代购都这样发的。对，可以给你5块钱代购费。哦，还有代购费啊？对，没有代购费，我这儿没有，他那有。我给你5块。口袋出问题了，你这5块钱你也要？算了，不重开了，懒得重开了，就这样吧。他可能待会儿又能出现了，不知道。行吧，你帮我看看手机多少钱呗。因为我要存钱去，有事。什么？你要什么牌子？就是我现在用这个牌子。谢谢胆小鬼的夜蝶，胆小鬼送2个夜蝶吗？谢谢。到时候看到再问你们。啊？真的没有特效，我还以为是没有这个新礼物的特效，结果是老礼物的特效也没有。我不去看海，我看什么海啊？他看不到特效，姐直播呢，大家都在直播呢。大家都在直播，好吧，我本来还以为我今天开不了，没想到回来那么早。你今天去哪玩了？没有，就在我们酒店旁边这个海滩。谢谢 B 的。戴安娜女士，但是我真看不见。算了，看不见就当我看见了吧。我只能盯着这个屏幕，就是你们送礼物的这个提示。不会啊，上海的椰子鸡就很便宜啊。好。行。这样呢？那怎么吃了能变牛啊？谢谢福白的爱心气球。确实，有了有了。88块钱牛，住88块钱的礼物，不是8.8块，十乱七八糟的。一共袜子一双18块钱，一共18。那也还好吧，对吧？很贵啊，18块钱8双哎。其实我觉得今天这个节日就是一个普通的一天。嗯，臭臭。行了，不跟你说了，挂了吧，挂了，拜拜。哦，谢谢你对我的赞誉。那今天街上的人比过年还多吗？是因为过年的时候在家里面陪家人，然后今天好不容易就像那种出狱了放风，你知道吗？所以人特别多。想想人家都已经这些这个情侣们都多久没有见面了？5.5块的对吧？代购费5.05块。像今天这种日子，我就是不会出门的，我只会出现在口袋四八。得到了5毛钱，是吧？代购费5块，我不能更多了，不能更多，真不能更多。我也想吃娃娃，超过，可是我吃不到娃娃，人类极限了，超过我的极限了。最多再奉上我的生血一张。对啊，但是没关系啊，就是你看见别人幸福，你自己也感受到这种幸福的氛围就行了呀，干嘛要去跟别人一样，对吧？你走在街上，你就是最独特的。超别人都是多了10%，两人两人的，一对一对的，而你是单人的，你就是最高贵的。很贵重吗？很贵重。对。我是从来不会去感受这种的。我以前情人节的时候还出去卖花，在这种时候就是要去挣钱的，跟你们说。大家都在搞爱情，你在奔事业。我在奔事业，我在搞事业。哇，奔事业就是最厉害的。今天该去买花，今天该给大家直播买花就好。对，哪有花呀？没有花可以卖呀。应该在前一周批发，种在院子里。今天带着泥土去卖，新鲜的花。
你也卖过花，最后带了一大把回家，是没卖完吗？我就没有，我就全卖完了。哇塞！因为我只拿了一点点花去卖。那还是地段问题。地段非常好选的春熙路，最那个最热闹的街道。谢谢可思的爱心气球。以前春熙路就是最热闹的。还调研过，知道商圈这个专业名词、哦、那当然。调研新鲜过头带着土，好呀，新鲜的鲜花象征着他们新鲜的爱情，永远都挨着那个 IFS 那里嘛，那儿都不算了，我在潮流广场。会有城管赶、啊、没有人、哎、呦非常漂亮站在那里引人注目，然后手上捧着花，哎，感觉在等人的样子。那你的花从哪儿来的呢？哎呀，路人送的。我自己给自己买了花，怎么还不来？我自己花都买好了，你怎么还不来？就这样太古里、就是、可以逃过一劫、逃出升天了。太古里那儿不准卖花。那是高端商区，不准卖花。是吧？今天装了好精致的。对呀、啊，现在可以看到特效了。今天装了好精致。刚刚退出去试了一下。这个书，但我没有这种、这个，因为我是一个谢谢不溜的权杖，见不得别人好的人。现在能看到了，现在真能看到。我不想出去。刚是真的没有骗你们，是真的看不见。感受别人的快乐，我会在想。心情压抑下来，我就不见他们。谢谢 AB 的戴安娜，您是我能做的。这个小猫还能做 wink， 最大的事情就是好可爱哦。这个特效应该是最高级的吧？免得为什么？要是啊？什么欠嘴？因为我说我就是看到情侣嘲讽他们，我就不会啊，我会祝福他们，然后让他们请我吃饭。啊，这，我说的是不认识的情侣，你怎么让人家请你吃饭？那倒是还没有遇见过。我觉得没什么呀，但我身边的情侣我会祝福他，我不认识的情侣我就会。但是你想一下，他们嗯，只有在这一天是最开心的，平常都是什么吵架呀、争执啊，然后伤心难过这些东西，你看我们都不会有，因为我们就是很平淡，我们就是白开水。确实，我们只有这一天比较寡。他们是烈酒，哇塞，烈酒也蛮好的。他们是那种，他们醉了，对，他们是醉的了。烈酒也不错啊，好刺激哦。但烈酒就是情人节也会吵架吗？那肯定是为礼物争执吧。你为什么给我买这个东西，明明知道我不喜欢。天哪，你演的好像、对吧？我怎么知道你不喜欢？对，你们女生不都喜欢这个吗？芭比粉的口红。都给你买了还要怎么样？都在一起这么久了，你现在一点都不了解我，你算什么男人？我又不是娘炮，我是阳刚男。我不知道口红不是很正常吗？对，真的，我跟你说，我最喜欢就是看那些看别人谈恋爱。我觉得我这一辈子，我觉得我亲人，亲人还有这个事业，亲人就是粉丝呀。略输一筹，刚刚卡了，没有卡呀、对吧？有点略输一筹了啊。卡了什么意思？一说到这关键词，它就卡了。你们重新进一下嘛，重新进一下。啦啦啦啦，好多人在直播。我感觉我播的太早了，卡在那现在都没有什么那个了，没有什么新鲜的事情。学习学习人家谷爱凌，人家才十七八岁，人家就拿了这么多金牌。学习大睡十个小时，对，每天睡十个小时，一天只干一件事。我一天就只直播。对，不，我没有吃饭这个选项，我是直播。天哪，好感动啊！饭都不吃在这直播。对，直播吃饭不行吗？
不行，这就是两件事了，因为你又在直播又在吃饭。天哪，艾琳说一天只能干一件事。好，对，一天就专心干一件事情就够了，足够了。那我就明天 一心一意的去睡觉，认真睡觉。100万美金滑雪没有钱，但是你可以不花钱也可以啊，只要你有这个心你就可以。滑不滑得好，那可能也是有一点那个一心一意的想法，当然可以啦，但是我可能会一直打喷嚏，可能也是有点区别的，毕竟人家花那么多钱就是请了那种老师学习。不是说如果你一直在被一个人念叨的话你就会一直打喷嚏，但那不是感冒的喷嚏，那是受到了想念的喷嚏，是一个浪漫的口水喷嚏。那这个吃六个豆包我还是不能学会的，因为我不是很喜欢吃豆沙包，我只能吃六顿火锅还是可以接受的。好久没有打喷嚏了，说明你身体很健康啊。好久没打喷嚏说明你没有想他，身体不健康，身体很健康。对，放歌。我以前就听这个嗯，就把我的话筒拿进来。毛不易有一首歌叫做《一荤一素》，就一个里面有句词很伤感，因为他说的山妈妈离世了嘛。然后呢，他有一句词就是，什么再也没有梦到过你，你知道我睡觉前就说他妈妈离世了之后他没有梦到过他。结果呢，下面的评论就说，说你如果一直做梦梦到一个人的话，就证明你们俩之间慢慢的会越来越淡，思念会越来越淡。梦不到反倒证明对方在思念，梦到了说明你的思念已经是这样，梦不到也是这样。难怪我这辈子只能告诉你，说明他一直在思念的。哦，默还有这种说法。我去看那个抖音上的评论，昨天梦到我们思念不会淡，因为我们现在在打视频电话。念念三次代表人生结束，对吧？我看一下，这三次说的是再也没有联络的，话筒再联络就是梦到你，因为我们一直在联络啊。别大声。唱不来，我今天眼睛好难受，眼睛就很难受。妈妈，不戴美瞳不行，戴了美瞳才会更漂亮。不是，我跟你是一个非常观察的送给 MZZZZZ 妈妈永远不会说词和别呀，谢谢 NS 荧光棒。我听到就说啊，我才12岁，你叫我妈妈。但说实话，人还是有一点点想念长发的样子，因为短发现在就是怎么说呢，就洗头非常舒服。啊，梦到过你过世的，谢谢儿噜噜噜的竖琴。昨天真的有一件真事，真人真事，就是我的一个。对呀，我等它自己长吧，因为之前为什么剪它，不小心剪了个这么短的。梦到了他的爸爸，爸爸已经离开了，他都梦到爸爸。是吧，可能长得好看就什么发型都比较适合。爸爸，然后爸爸的浑身湿透了，跟他说这边下雨了，然后就走了。谢谢你的草莓蛋糕。他就
去问那个风水大师，然后那个风水师傅就说，他说你去看一下你家的，就是我爸的坟墓太脏，可能有些问题。结果他去清明的时候去看了之后，谢谢甜一点点甜的幸福，水管挖到水管什么的，就是漏水。然后他马上就把那个水管修。情人节就要来了，生气了很久。情人节有什么歌让我们听一下？分手快乐。对。就还是蛮悬的哦，这种事情悬又悬。我们还是听一点甜甜的歌，悬乎其悬。其实这个我喜欢上你的你时的内心活动玄学呀，这种东西就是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嗯，很神奇，真的很神奇。我当时听到的时候，就我妈跟我说的时候，就觉得潮湿的车厢。你要唱歌吗？我妈，不唱了。你不唱？因为我会唱的歌已经唱完了。我连莫妮卡都唱了。再学一轮好吧。树叶有翅膀。上海的街道，雪山在边上，你靠着车窗，我心脏一旁。哎呀，不行，已经唱不来这种歌了。我们去哪？会把我一听就听进去。但我声音这么差，应该没有什么用的东西。披星戴月的想你，我还没有听过呀，可以听一下。谢谢 SGX 的竖琴，好吧，听分手快乐嘛，你们这么想听。天哪，我这唯一的最后临走前想为人类做点什么。好听，很吉利啊，这首歌。可是我多么不舍，朋友爱得那么苦痛，爱错至少有喜悦感动。如果他从未变成，哎，这声音怎么那么大，我话筒声音好小。什么那个男人那个音响吗？哦，音响本身就有。怎么唱来了？喂。走走，吹吹冷风，会心得多。你说你不怕分手，只有点遗憾难过。情人节就要来了，剩自己一个。其实爱对的人，情人节每天都过。分手快乐，祝你快乐，你可以找到更好的。不想过度，厌倦沉重，就飞去热带的岛屿游泳。分手快乐，请你快乐，为错的才能和对的相逢。离开旧爱，像坐慢车，看透彻了，心就会是晴朗的。没人能把谁的幸福没收，你发誓你会活得有。哎呀，被我的口水哽住了。谢谢一只羊的九九荧光棒，谢谢大家的荧光棒。对啊，因为情人节就是要听这种歌曲。演技好难受。那应该是恨极了吧，才会在情人节官宣离婚。啊。
当你暖手想挡挡你心口里的风，你却像上街走走，吹吹冷风会清醒的懂。你说你不怕分手，只有你很难过，情人节就要来了，剩自己一个，其实爱的那人情人节每天都过。分手快乐，祝你快乐，你可以找到更好的，别想过头，厌倦沉重就飞去热带的岛屿游泳。分手快乐，请你妈呀，手机干嘛呀，这会是晴朗的，没人能把谁的消失，你会活得有笑容。小熊，哎，跟你说，第一个事情，你那个上次你那个推荐那个音乐会的毯子，你的音乐会什么时候准备发货？哎，这问我干什么？我音乐会管理不在，不在，不在。你吼一下，这只能再过一段时间看一下什么时候我能跟他们凑到一起交流一下，我告诉他们好吧？交流一下。还有一件事情，你的终极爱你的粉丝，他要跟你说话，但是他又不好意思跟你说，快去。怎么还会不好意思说话呢？我怎么知道？就是不好意思的。我怎么知道他终极爱你的粉丝？快快快，去对面去，快点儿！好像我的那种。他今天跑来跟我占卜了一个问题，他说，他说我和我的推，有什么，那个什么，对，所以我让你跟他直接说，当场射死。你也跟我占卜一个问题、你要占卜什么？我这个问题怎么能说出来？不是说占卜的问题不能说出来吗？我以为你说你现在要不我帮你占卜。现在不占，现在怎么占？现在我要跟我的臭宝们一起过这个情人节，还有多久呢？臭宝宝，你的这个臭宝，终极大臭宝，能不能去对面了？有一个臭宝，他很想跟你说话，但是他不好意思，他觉得你没有。大家都在说话，有什么不好意思的？我也不好意思在台上讲话呀、但是你看，每一次我还不是得这个叫什么？对啊，我其实都不好意思在台上讲话的。但是为了爱，什么都可以。你先去对面，求你了。我都是为了我的臭宝们能多看几秒钟。我的这个镜头，所以我逼自己在台上当一个社牛。其实我们俩都是一个对，其实我真的我从小就不爱讲话，就讲话出门都不敢出，离开这个房间门口去真的假的？对，真的，我骗你干什么呀？我又没必要骗你，我骗你又得不到什么好处。对，快去吧，对吧？这没什么，人总得这个叫什么跨第一步，你知道吗？出第一步，打个招呼，嗨。没事，要是不好意思说话可以送礼物呀。对，你要是不好意思把你想说的话用礼物讲出来，用礼物传情。对，去吧。好了，我待会儿给你为你签，待会儿跟我占卜。好好好，行行行行，可以。那个毯子记得啊，毯子记得，毯子记得啊。我这个有空了，我会跟我的管理们说的，他们这个可能因为回去过年了，然后这个叫什么手头有点紧，然后翻牌都没跟我发，你知道吧？好了，你的那个粉丝过去了，去你那儿跟你聊天去了，哈，打个招呼去，快点儿，快去吧。好，拜拜。不好意思，我都不知道哪儿不好意思了，这怎么关了？我不敢跟陌生人说那么哪怕一句，惹人不快，语言。我社恐，就是站在台上，其实我都在发抖，你们就看不出来。就有些时候，其实我也不会说话呀，我也不敢说话，但是我都用舞蹈跟大家表达。确实，其实玩游戏的时候，其实人很紧张的。对，我非常紧张。在台上翻滚啊，什么跳大猩猩，那都是紧张的表现。谢谢你的二十个月超。掩饰我的紧张，做很多东西都是，唉，我的内心活动是你们永远都看不到的精彩表演。对，真的是战胜了本能的恐惧。
我们都是最棒的人。行，走出社恐阴霾。对，当一个社牛，当一个社杂吧。卡吗？当一个牛杂。怎么会卡呢？是为什么？报名脱口秀早就报名了，别说了。我也要去报名脱口秀。啊，我们都已经在排，快去吧！你要去就快去，我们已经开始在排练了，上课了。不是排练，没有上课，已经在讲流程了。去啊，那不去啊？只是在讲流程而已啊。我们那个已经在讲之后的流程干嘛，其实我对这个流程有点异议。看到这个 ID 小葱拌豆腐，好想吃哦，好饿。在商量，我就觉得有一个环节弄得不好。我不去。我觉得有个环节弄得很 OK， 好想吃。但是呢，他们豆腐是说想先看一场怎么样吧。真的，因为企划部已经企划了，也不能靠我一个人就是。去说不好就把它这个更改，就看第一场怎么样。有一个环节，如果真的不好，我不是，我才不是豆腐。一个小小建议，我的建议非常简单，就是、怎么能说被人家卖的呢？嗯、你不是自己跑人家那儿去说话，对吧？如果你要搞这个脱口秀节目的话，你干脆就……我没说要吃粉丝，我不喜欢吃粉丝，就是我喜欢吃豆腐。借鉴啊，借鉴一下，懂我的意思吧？我就说不要自己在这创新了，你就借鉴别人优秀的，可能我在他心目中就是那种白本吃豆腐，借鉴他们这个火爆的节目，结果他们说啊，不是这个流程，不是这个模式，说那 OK 吧，豆腐就是吃那种白玉豆腐，那种嫩的嫩豆腐。我觉得不是一个比赛，不是一个。现在我在做豆腐，他是那种看，哎，也不能透露太多，反正就是那种表演的形式。出来身上有紧张刺激的感觉了，粉丝没有什么参与感。对呀、啊，青豆腐多不好听。哦，有点卡。我喜欢吃白豆腐，豆腐吃多了不好，为什么呀？我觉得豆腐吃多了挺好的，我感觉豆腐吃多了我就变成豆腐了，就是更白白嫩嫩的。就是这个带我们警告。不是，它不是卡，它就是今天人太多了。是吗？嗯。我现在用流量。这就直播很多次，用流量用的我直接欠费200多，我都不知道。天哪！后来有一天我打不出去电话的时候，我想给我妈打电话，然后打不出去。您拨打电话，就不，不是，您的手机已欠费，请充值。天哪！君文为了这个粉丝奉献了好多，老家伙。吃多了容易结石，也不是让你就是怎么欠这种吃那么多，你自己肯定得有个量呀，对吧？我们直播。哎呀，天哪！我今天化的妆太漂亮了，我被自己惊艳到了。不愧是我化了一个半小时的妆容，看到没有？这个直播前的准备工作特别多的，又要给自己做造型，又要给自己化这个妆容，而且还先瘦脸，等等一系列，然后安排一下这个打灯光。没有网络直播吗？因为网络就会有点卡。你们看，刚刚就是用那个 WiFi 就卡，这 WiFi 很差，真的很差。而且我们的房间WiFi 要搜一搜啊。帮我们提一个档嘛，提成这个 5G 多好。对，我们上面3楼的 WiFi 都很差，嗯，2楼的 WiFi 很好，因为2楼他们是改了 WiFi 线路的，改成了 5G， 而我们这上面就是 2G 吧。强波器是什么呀？太高级了，不考虑。我不想为这个 WiFi 花钱了，我等待公司。好吧，我不想再为这个。还有什么歌曲啊？一分一毫的钱。爱就像泰罗夏，哦，就是刚刚我播的那个，就这首吧，又听这首吧。找一份就是好棒。说这些你记住，他记我能记多久？既然不爱，你们今天晚上吃的什么呀？你们今天没有出去玩吗？应该有吧，还是在上班哦。我今天周一。嗯，好
好辛苦哦，给你们一个抱抱。爱就像大雨落下，冷暖让人不牵挂。过得好吗？想说的话，你能听到吗？哦哦哦，没能陪你到最后，还在加班？那不是和我一样吗？我自己给自己安排的班上。这不能说加班吧，我现在我们是在约会。但是呢，有一颗，这口袋四八怎么回事啊？我再来，我再进来一下。爱就像大雨，哇，有了！人不牵挂。谢谢外婆的爱心气球。哎呀，刚刚好像那个也送了，谢谢那个奶黄包的爱心气球。刚刚他都没有出特效，给我气的，我都退出去，重新进来，以为能看见，没有看见。人生奔波，漫长的夜怎么过？紧紧拥抱的心。谢谢克斯的桃花风铃，现在看到了，很漂亮。是我们他为什么不弄一个那种许愿树的特效？情人节嘛，让我们就是口袋四八的单身人士们许愿呀，把自己的愿望写上去。能听到吗？哇哇哇哦！美工缺我，我可不会啊，我可不会啊。我不想骚扰戴王了。戴王也要过情人节，哪有时间管我们呀？戴王没对象，戴王都结婚了，好吧？那是大戴王。有几小戴王，有两个小戴王，不是很了解。他们应该配不上。大戴王结婚了。戴王有小孩，确实。大戴王，最大的那个戴王。大戴小戴，大包小包。什么歌啊？怎么回事啊？现在抖音有什么歌？五十了。多播一会嘛。好吧，那再播。播到十二点啊！你是可以播到十二点，你刚开始播，俺已经播两小时了。对呀、啊，上次我就是晚上跟别人打，就是跟戴王打电话，说他那个时候都睡觉了，在哄孩子。他说在哄孩子，跟我讲。然后我说好的好的，我就没有给他打。天哪，戴王是一个这个家庭主妇的男人，奶爸、哦。谢谢小桌的爱心气球。其实我没戴王。其实这个气球还是挺漂亮的。就是。如果以后超过十二点，他的礼物提成加百分之五。不得不说，情人节的这个特效比过年特效好看很多嘛。谢谢一二三的桃花风铃。再播九分钟吧。漂亮，谢谢公主殿下信封。你看这个风铃，它真的是。再播九分钟吧，好吗？我去蹦迪了，没关系。怎么能把人脸挡住呢？蹦迪三点。谢谢姐姐的爱心气球。情人节是3D 的哦，原来如此哦，十二点很不错嘛，用心了嘛，怎么在情人节这个时候就用心了？翻倍戴王是比较，对，气球不会挡脸。那么抠的人，你看我今天化的妆很漂亮。那么抠的人怎么会？虽然我的睫毛，我跟你们讲，我的这个下睫毛真的是让我有点头疼，因为我的下睫毛它是往我的眼睛里面长的，就是那种倒睫，你们知道吗？我以后。确实早起那废了，大家会熬到早晨。最佳拍档也要快开始了，好紧张哦，我的单身视频都还没有录呢。没事，还早，延后了。
早，延后啦，没有延后吧？没有啊，我们行程表上都没有改时间。你看嘛，改了，延后了，兄弟们，太好了！我以为没想，没想你快乐，因为我的还没有响。我觉得我还要需要一段时间减肥呢，不然我这个胖墩站上去都没有人愿意选我，就算我有再多的才华，人家也不会喜欢的。所以延到什么时候？估计三月份吧。三月初。三月初了。爆！太好了，太好了，再坚持一下。不是相亲。怎么能是相亲的自我介绍呢？你在想什么呀？对，我还有十半个月的时间可以减肥吧。但是这个好像这个合作是同时进行，没关系，有点让人分身。这对于你们来说，我是二月有在筹划，很着急。哦，那就只有十天了吧。还有14天吧，哦不对，没读对吧？我是有想读对吧？哦就是，我就说嘛，还有14天，差不多半个月嘛。单身赛的肯定有主持人，没有主持人那不乱成一锅粥了吗？没有主持人的话，自 Q 嘛，站上去啊 ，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对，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单身赛道。然后我是一号嘉宾，然后大家说我是二号嘉宾，我是三号嘉宾。这样了，一号 Q， 二号，二号 Q， 三号 Q， 四号，然后互 Q 在台上，而且互相要夸耀的。对，哎，请看一号就说，请看二号选手的 VCR， 然后二号就说三号，一号就自己来，请看一号选手的 VCR。稍微尴尬一点吧，没关系，挺好，就是稍微倒霉一点。对，就变成 MC 也挺好的，但是还是要有主持人走一下流程嘛，对吧？因为这个嘉宾来其实都是有点腼腆的，对。是有一个简要，但是我们也不是不可以自 Q， 我6分钟，只要你愿意，你也是可以自己 Q 自己的。你站上去了，那就是你自己的舞台，随你发挥。只要你不尴尬，谁会替你尴尬？对，没关系，不用尴尬，这有什么好尴尬的，是吧？好尴，既然都上台了，尴尬的场景又没少见。对，这算什么？最后，这么多台上姐妹陪你尴尬。听指纹，居然还是到12点。对呀、啊，那这部分主要我就播了2个多小时的，多了2个小时多好。谢谢第四的爱心气球。我主持单身的时候，我不知道，主要现在我也不知道，他们那个还没安排呢。双人赛道需要主持，这双人赛道都已经，双人赛道直接上去表演节目就好了呀。还要聊 MC 啊 ？MC 不需要 ，MC 就大家互相 Q 呗，反正都是一对一对的。就互相 Q 了。对，一对一对的，你俩是。一对 Q， 第二对。对啊，你这有什么好害羞的，对吧？你都有搭档了，你这比单身人好太多了，是吧？而且双人赛道它没有流程的，就是一个表演一个表演一个表演。对呀、啊，都不像我们这种。我们比较特殊一点，单身赛道。单身赛道不是单身赛道，单人赛道。单身赛道说太多了，因为他不好意思自我夸奖。对，需要别人的赞美。需要主持人说：“哎，这是个好小伙啊，这个好小伙，这是个好水灵的大姑娘。”双人通道。互相遇到前妻前夫，这什么东西啊？这不会的呀，这什么不会遇到的吧？什么不会遇到？没有哦，没有这种东西，是没有这种东西。我们是怎么是偶像没有前妻前夫呢？对，我们都是前同事而已。可以换个话题。的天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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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
主持人给亲吻走后门，咋走呢？给我走什么后门？最多只能夸耀一下他的才华，其他的确实也是爱莫能助。让月老给他牵个红线吧。没有人给我点歌呀，这么快乐的日子都没有人点歌，点起来。我好饿呀，我饿着肚子在这里，我现在饿了，我现在是真的饿了。点完了下播就点了。相亲节目要花钱，不知道就是相亲节目。没有呀，我没有点啊。找的朋友，找朋友。找的朋友。下面的话筒。我跟你们说，没关系，没关系，没有人点歌就算了，没关系。我们在平行世界里，我都感受得到。你的温柔，你的狠心 ，MEDM again，We dance CG on the track， 为衬托你而被甩，因为你是 only one， 我要当着同桌英雄们 ，Room room room， 你不是爱你。我就会唱那些歌呀。我会唱的歌就是那么多了，对吧？ You're my only, you're my queen。 哇，还会唱英文。 Yeah, yeah, yeah。 你在我梦里，笑得比西瓜橘还甜。天啊，今天化这个妆真的太漂亮了，我再次被自己惊艳到。哎呀，别人都出去吃饭，好羡慕啊，好羡慕，好羡慕啊。大家怎么一天都能拍这么多好看的照片，我怎么就找不到人给我拍？什么拜拜了，下播啦。情人节，我这个衣服就是流苏款啦，流苏流苏流苏。我没有什么东西发的，所以我不会。情人节嘛，我都跟你们说了，我们就在这里约一下会就得了。没有好看的照片，没有照片，主要是我有的话我藏着干嘛？我干嘛不发出来？我去年拍照都把我自己拍穷了，你们都不知道，真的，你们都不知道这上海拍照有多贵。我都找不到那种，这我长这么漂亮，怎么就没有人来给我拍照呢？好生气了！我去年每一次拍照都是，就是很贵，我都不忍心说出那个价格，我怕你们心疼我。奶奶，奶奶很忙吧？奶奶的相机没电了。而且我觉得，我还是喜欢在外面去拍，我不喜欢在中心拍。哦，我知道，我看见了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但我可能有点不太适合那种风格。对啊，他都不给我打折的，我很生气。就你在外面的话拍照很方便，就你不用化妆，也不用自己做造型，
然后呢你只管拍，而且还有服装，非常多服装任你挑选。我很少拍高贵柳叶风的那个，对啊，因为人家那里衣服好多，好漂亮的衣服。是真的，就是没有人，没有那种摄影师给我免费给我拍，好造孽哦！造孽，好造孽的我，我也很想拍很多漂亮的照片，可惜没有人给我拍呀。刘杰给你拍。他，我跟你说，说实话，我觉得杰杰的拍摄风格不太适合我。真的吗？我觉得拍的蛮好的，特种小清新。对啊，我不适合小清新。我喜欢炫酷拽，人家喜欢。杰杰去年给我拍的那套，杰杰去年给我拍的什么呀？我忘记了。去年拍的是照视频吧？是吗？嗯，不知道。忘记了，灯光很魔幻，完蛋了，我的眼睛也就要翻车了，不会吧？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我的眼睛有这么……哦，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好了，我的天哪，太漂亮了今天。对啊，因为眼睛太干了，它就会那个，就是我睫毛有点倒置。不想戴眼镜。我戴这个美瞳呢，就是觉得漂亮才戴的。哦，确实，我以为你们说的是姐姐相机给我拍的照片，没有，她那是用我手机给我拍。拍得很不错啊，也可能是那时候自己比较漂亮吧，现在都不漂亮了。让让让，哦，那个是我们一起去拍的。真有点饿了。我惨了，上海的放鞭炮啊！点个外卖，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怎么样。
吃。哇塞！啊！谢谢小柠檬的口红。不吃，吃什么吃？待会儿出去吃。因为我看了一下这些外卖，不是什么鸡，就是什么那种饭，对，烧烤啊什么那些东西的。就是我不喜欢吃，哎呀，太晚上嘛，就不想吃太油的。我没有娃娃，娃娃好贵，娃娃起送费肯定100块钱。对呀、啊。出去吃，因为吃完了还能够散步，也不是散步了，还能消食。确实啊，出去吃，因为我觉得你点外卖的话，外卖就只有一种，拼单嘛，跟他们去拼单。对，我肯定啊。我要播到这个情人节快结束，现在我还没有登顶吗？到底我多久才可以登顶？大家很多人不是没有吃饭，是饿了又饿了。不会吧，让我明天早上5点才能登顶。那我是在看日出，不在登顶，我去爬山去了。对呀、啊，我不直播睡觉，因为我睡觉我真的不喜欢直播。跟你们说了一天只能专心的做一件事情了。你在我梦里笑得比西瓜就是海天，像灯光下的 AB。 其实我还是想拍一点照片嚎叫一下，没有相机。我们在平行世界里看不到感受得到你的温柔，你的狠心 MEDM again We dance CG on the track 为衬托你耳边帅，因为你是 only one。 哦哟，当在筒子里有门 room room room， 你不是爱你不懂，看着我的小坦克带你环绕地球。 Oh you are my only and you are my queen。 确实，到底哪里的美丽。哎呀，这换个歌这么难听。有没有那种嗨歌？My baby, you are number one, you only. I'm your Mr. Right with me, enjoy that money. 我说一下抖音歌。我心动来让你相信，这一切都是现实，可以不是梦里。哦哟，当在筒子里有门 room room room， 你不是爱你不懂，开着我的小坦克，带你环绕地球。哦哟 ，You are my only and you are my。这怎么样？这不是啊，这怎么？从不在意别人口中的自己。他说过了一个想听话音响。没有什么新歌，不是说新歌吗？啊，这新歌吗？这都是老歌。你选择了他们口中所谓。放弃，却才发现早就丢掉了自己。哦，假面舞会怎么样？很不错啊。Are you ready to dance？ 亲爱的你呀。为什么？在他的假面下，他都爱上烟花。眨巴一眨巴，你的眼眸比火花还要亮啊！来吧，快点
教大家做瘦脸操怎么样？向月亮出发，反正别停下，谁都别说话，让脚步踢踏，趁天还没亮，轻轻做梦吧。月老掉线是什么歌啊？我不要土的，我今天穿那么长，你让我唱土歌有点不合适吧？我就要放一点这种潮歌，感觉这个头发短的戳的我好难受。怎么我还没有登顶啊？哇哟，这么多人在直播，我怕是登不了顶了。你的光芒闪耀，像是灯火，逐渐入侵了我眼眸。到底要怎么样的口吻，才能让你内心点头？是我猜不透你的委屈，是我察觉不到的危险。别把离开它挂在嘴边，当你慢慢靠近我。坚持就不是胜利，待会儿坚持到我妆都花了。我的直播精神还是很好的，可是呢，就是这只是直播精神，就是身体精神不太跟得上。像幻灯片，当我们站在舞台的正中间，如果我们的热情依然在增加，自然就就像冲着爱情的轮巴，一起跳到下一个晚宴，到星星布满天，把飞逝的时间给扔下。忘记美好的今天，要拍照片，不知不觉就已送你到楼下。完全就是美好的幻想，还没套现，希望你的味道可以让我留下。Maybe we just slow down, anyone but you so wrong. 当音乐在身上，呼吸都在膨胀，把心当兵手掌，沦陷在你目光，享受这步调摇晃，我不危险。小时吧，我们至少约会一个半小时，怎么样？看我多好，约到元宵节。元宵节是多久？是我猜不透你的委屈，是我察觉不到的危险。别把离开挂在嘴边。明天，让你慢慢靠近我。那明天再直播嘛？来一堆轻佻的借口，变成为我心碎的理由。
骗你们了。现在播到元宵节就相当于元宵节也直播了。不，我知道，我待会儿十二点前先下了，然后完了之后十二点之后我再来播一次。我换一套衣服嘛，就两个人。谢谢小哲的信封和弟弟的信封。不会碰到你的背，有手握住你的心跳，不论向前或后退。我不是每天直播呀，你看吧，很久没有看我了，都不了解我了。如果我们的热情依然在增加，自然跳起像冲着爱情的轮巴，一起跳到下一个晚宴，到星星不满天，把飞逝的时间给扔下，依然忘记美好的今天，要拍照片，不知不觉就已送你到楼下。那只是说每天干一件事，我只给大家做个打个比方啊，我还有很多事，比如说排练呀，一个直播也是有这个叫什么，有质量的直播吧。直播要有缓冲期的呀，虽然我可能每天都有好多话想跟你们说，但是呢我觉得有些时候就是不能话太多，稍微的还是要给彼此有一点空间，知道吧？不然我们每天都在一起，这样的话你们很快就会烦我腻我了。知道吧？主要是我只是觉得呢，就是咱们就是互相要保持一种新鲜感。对呀，所以嘛就不能说每天都是很普通的样子出现，我肯定是要这个直播都是要精心策划的，是吧？我不懂屁，屁是什么东西？我怎么会觉得你们烦呢？我爱你们都来不及，我怎么会觉得你们烦呢？你们一点都不烦，你看你们弹幕也舍不得多打几个。然后就只有我在那儿，不啦不啦不啦的，我自己一个人在这里，我就自己一个人自我表演。哎呀，谢谢小柠檬的用来发电，没关系啊，没关系，没事没事，别那个了，别打字了，别打字别打字，谢谢小柠檬的用爱发电，好了好了，免了。怎么脸都红了我？天哪，这难道就是发电的感觉？哦，谢谢小柠檬的用爱发电。完了，有点热了，想把衣服脱掉。真的，只能说现在电力值满格了，拖一半吧，因为我怕待会儿会冷。谢谢小柠檬的用爱发电。哎呀，这多不好意思呀。给人整的都有点不好意思了。对，房间里只有暖风，没有那个冷风。谢谢小柠檬的用爱发电，谢谢谢谢谢谢哦，谢谢小柠檬。今天的柠檬是甜甜味的，今天的
是这个发电位，发电位铃木，换一首歌。换一首门没锁怎么样？我的这个直播门一直都是不会锁的啊，我直播门永远都不锁啊，永远为大家敞开。月老掉线不行。不行，我现在说了，我现在走的是这种低调低调高端路线的，你懂吗？低调高端路线。有了你一个苹果，只放着没咬过，明明感觉你来吻我，却怎么没发生过。门没锁进来坐，连蚂蚁也不放过。天都黑了你都没来过，没来坐，洗的碗了你都没炸过，没哭过，完美的剧情太多。什么农村包围城市路线，我那好，我听一下月老掉线是吧，我看一下到底是有多么的农村包围城市。月老掉线，没有嘞，这个吗？是不是这个？听一下啊，刷刷刷发发发是什么歌呀？等一下再放，这上面好像没有了，等我来唱一下这个歌。好了，我知道了，咱们就说这个歌可能要变成我的原创。啊，等一下等一下，我还去听一下原唱。这好使多了，好啊！来，金场天上的老铁，今后我们的宝上桥，说这是我的好大哥，那啤酒刷来喝，来点点关注不啰嗦，1314多有多，这大哥要秒榜，这大姐要打赏，来全场的兄弟帅气力挡，无人可以挡，这满地的穿鱼片，那66在闪电，说千军万马来相见，怎么把你名字念？来感谢我老铁，来感谢我大铁。人肉是铁，饭是汤，一个故事或几个。是什么东西啊？这什么曲？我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歌啊？这是专门为我们做主播打造的歌曲吗？哎，没嘞，好短暂哦，这首歌曲。叫做刷刷刷发发发，就是一个刷，就是一个发，除了刷就是发，就是刷的越多，发的越多。可以，现在我们来听第二首这个歌。月老掉线好吗？是这个吗？怎么一点都不土呀、啊、真的不是这个，那我在 QQ 音乐去搜一下。 QQ 音乐，是呀，我的副业挺多的，就是这个喊麦，这个就是以后就成为我的一项技能，我已经想好单身赛道上去喊麦，我把各位单身嘉宾的名字全部都串到我的这个喊麦里面来。难度蛮大，确实难度很大，但是你也记不住，对，要挑战一下。我没事啊，没事儿，我让他们都给我站台上，然后我一个一个看着唱，我一个一个看着唱。月老什么掉线，月老掉线，哎，这个他们真的都挺会听歌的。我是月老掉线儿，还有单身来暖，他的世界多了些安全感，真大家品味很好很高。我说是你吧，你是上面的茶，确实，今天晚上希望大家做个土土的梦。我是你爸，你是他这个我是你爸，他觉得谐音，他说我是你爸，然后他写了个我是你爸。听了，再来一遍。有不同的身价，场面的话，愿意有个好人家。
过了吧，你忘了也罢，凡人的瓜都没什么偏差，反正我又不是地里的茶。好了，我又要等一下你这个来继续演唱小柠檬的刷刷刷发发发。同志们，我的喊麦又要来了，这次应该会比上次刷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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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礼物八八八，刷刷刷刷烟花，皇冠老铁和涂鸦，这里是礼物的礼呀，这豪是土豪的豪，来今天全场的老铁就我们榜上瞧，说这是我的好大哥，那啤酒刷来喝，来点点关注不啰嗦，一三一四多又多，这大哥要秒榜，这大姐要打赏，来全场的兄弟帅气硬朗无人可以挡，这马宁的穿云箭，那六六在闪电，说千军万马来相见，怎么把你名字念，来感谢我老铁，来感谢我大姐，人若是你方是姐，我一个不吃饿是姐，还是没有把这个念顺畅，不是他在什么人是什么、太好笑了啊！继续我的这个，比起这个叫什么刷刷刷发发，这个月老掉线还是逊色了一些，有点挑战性，对，月老逊色还是稍微的没有那种，就是没有那种叫什么流畅感激情的感觉没有激情的感觉啊，确实月老就是确实这首歌唱出了月老掉线的感觉，到你啊，或许月老掉线儿，爱有财神来官，他的副驾让你流连忘返，我这乡里的粉儿爱上城里的碗儿，不过临时有一半儿，或许月老掉馅儿，爱有财神来管，他的世界多了些安全感，人那过几道关，他过几道坎，梦里醒来是平凡。我这没有那种味道啊，这个比较有一种闺女要出嫁吹唢呐的那种感觉，我是泥巴，你是上面的茶，发了芽家场面的话，原有个好人家，忘了吧，你忘了也罢，凡人的话我是我，又不是地里的茶，爱不爱他我都是路人甲，爱得得一得得造孽呀，我许月老掉馅儿，爱有财神来管，他的副驾让你流连忘返，留着乡里的范儿，爱上城里的碗儿，不过临时有一半儿，或许月老掉馅儿，爱有财神来管，他的世界多了些安全感，人那过几道关儿，怕靠几个几道坎儿，梦里醒来是平凡，或许月老掉馅儿，爱有财神来管，他的兜里装的都是浪漫，我这乡里的范儿，爱上城里的碗儿，不过临时有一半儿，许月老掉馅儿，爱有财神来管，他的世界多了些安全感，人那过几道关儿，怕过几道坎，梦里醒来是平凡。很好很好，还鼓励一下，对，等一下我看一下我熬走了多少人，怎么会越来越多呢，这个人怎么回事，这人怎么回事，怎么能越来越多，怎么这样呢，好了老铁们，我今天要拼了，五点我觉得怎么就下不了播呢，这些人啊，你五点能下就不错了，气死我了，我马上就要唱一首其他的歌，我不会播到天亮，你们是想让我变成熊猫吗，就算我变成熊猫也不是真正的熊猫，也不会得到大家的爱，也不会得到全国人民的宠爱，我只是一个假熊猫，我不想当假熊猫，要当就当真熊猫，变成了确实，因为我觉得我就是长
就是我过完年回来我就长成了青墩墩。哎，我怎么敢当冰墩墩呀，没有人家那种福气。换一首歌，还有什么歌，把你们最近听的歌的给我分享一下怎么样。我想一下啊，看一下这个歌，想听点没有听过的。哎，记得那天，New Boy， 不，现在不适合，是那首歌曲是适合早上起来听的，就是现在呢，我们就适合听一些晚上睡觉前的一些，就是怎么的，帮大家消除一些 emo 情绪的那种嗨歌就行了。再看一下我的妆啊，完美，我都很害怕自己变老，这个熬夜真的是，就是熬的这个，我现在的这个身体都不如人家，你说人家这些。人家外面的那些主播吧，他这个做带货啊什么的那些的，然后至少是真的是看见这个自己的成绩在，但我这个熬夜吧，真的是熬的自己啊，就有点那个什么，熬的自己身体就跟不上节奏了。人家现在都是00后，而我这个95后。我看得见，我怎么可能看不见？我在给陈建南说，他说怎么点歌？他说点歌在哪里看？这都不知道。作为一名这个可乐斯巴的主播，连这个自己小程序的这个东西都不知道，都没摸清楚，你还不认真，真的有点不认真了，说实话。要发出通告批评。他看我在喊麦才来问，那得感谢我们小柠檬在我们口袋四八点歌区找到这么好的歌，这一首喊麦都给我这个都给我喊出名了。原来之前没有人点歌，确实有的，怎么可能没有人点歌？我们之前都是点那种。知道吗？点那种叫什么？点的都是一些抒情高端歌曲，对，没有人点喊麦歌曲，对吧？之前点的都是我原创曲目，这今天唱的都还是稍微就是怎么说呢？给你混杂了一下，混响了一些，对，混响了一些就是我本人自己的一些创作，还有就是。你这个原曲的创作融合在一起，两曲合一。哪些是喊麦的歌曲啊？那个叫什么喊麦歌曲，那我找一下啊。喊麦不一定口袋四八有的，我看一下啊。锦衣卫什么，听一下。你问我西城算什么东西，你岁月蹉跎，俺被金花一粒，护你半壁山河。我你江山半壁，度你岁月蹉跎，俺被金花一粒，护你半壁山河。你是人是妖，修容山河破碎，我身后这刀，休想全身而退。不走钢之背，使出救身招，让你江湖装敬佩，要别绣春刀。无论明争暗斗，让你长眠不醒。这先斩后奏，皆是皇权特许。这摆正的灵气，能尽如人意。那就锦衣夜行，白骨回避。哎，这没有那味儿，还是没有那味儿。我再看一下，就只有这个一人，我饮酒醉了。啊，我是郭迪，喜欢画评论666。一人，我饮酒醉，醉把佳人双双对。表演我不憔悴，我只求他日能双归。娇女与我轻抚琴，夜行我让群妖千里把君寻。说红颜懵懂无知，我只怪太难受。即将出身望天笑，斩断锦瑟无牵挂。千古留名转鲜花，两年战泪白发。
一生征战何人陪？我是谁？我本是悲伤随人满一生为了谁？能爱能爱几回？我恨几回？代替我斗苍天，我得到皇位已成仙，豪情万丈天地间，续写另类我帝王篇。红尘是我已斩断，久经沧海我人心乱。当年良民又立万，我这一生无遗憾。相思我愁相断，眼中我泪两行。我多年为君比统天下，我扬眉拔名扬。烟雨我平凡事，此生我怀大志。为了家人毁梦一笑，我立下这毒誓。百花我出芬芳，回首我定要长。我为梦一醉迷醒，跟随我的方向。将军出征人在外，我归来之日谁还在？兄弟把酒论豪迈，赤诚疆场我求一拜。好 ，good， 只能说自己喊麦太厉害了，惊雷吧，没喊过。这冬天是被这个这叫紫金锤，紫电先生的火焰。哈哈，我跟不上了。多情自古空悔恨，手持万丈遥远，天地人间绝歌唱了蹦，大权我舍得。完全不行，这有点太快了，这 QQ 炫舞里面的九星吧。级别还不够，九宫八卦尽在我手腕，五行的天山头，他们让我记得我怎么的。今日虎符在我手上面，只有看骨头杀。放弃了。这个惊雷，放弃了，下次再挑战吧。看一下还有什么，这多哟，这的火的都没几首歌。佛说怎么样？听一下。哦，哈哈哈。等一下再来啊，先把我这个佛说唱。一念成佛，一念成魔。你若不渡我成佛，那我渡你入魔。佛祖听了一笑，万劫反修为妙，因果不受善恶又报应的这个法号，阿弥陀佛，佛说佛说佛度佛陀，佛爱花热不愿，佛在对待，一念地狱天堂，一念人心惶惶，断肠人这就断肠，两行泪泪泪旁，一行残忘了，一念是非对错，花开正茂谁来过，花落又是谁的错？佛啊，你睁眼看看那些丑陋嘴脸。恶人在等你恩典，想去求你赦免。佛啊，我信你，可你到底在哪里？我徒步走了十万里，你却说佛在心里。佛说回头是岸，回头却无家可盼。世间有浪子千万，且与新人四散。佛说命由心造，绝不得这天道。生我何用？没人欢笑，骗我不要狂傲。佛说众生平等，我等了五百年整，五百年的风霜雪月，五百年的寒冷。佛说放下屠刀，最后便不是折腰。那花果山上，烟火山上，难道一笔勾销？佛地须得。恶人出手，终究不能救不来你回头。佛地欺善之人，为何不免一战？多少苍生在座忍三，到底上给谁看？佛地不闻不顾，得你无辜。佛说孰能无过？难道你说的没错？善恶都由你来做，哪还有十恶不赦？佛说万物皆空，可度过春夏秋冬。既然平等与众生，你为何不在五行中？佛是六道居民，这天下怎能太平？救苦救难的菩萨，你怎么还不显灵？所有悲劝圣贤，念念众生佛愿。佛前一跪三千年，可见我佛生心生怜。佛说勿灭红尘，渡入空门。佛说无爱则欢，可无爱又怎能心安？您下地府鬼门关，也不愿入你灵山。好，怎么样？天哪，感觉我已经得道成仙了。好，现在我又要开始唱这个，我要开始唱这个刷刷刷了。希望这一次能把那几句词儿念清楚。我要这样子唱。刷刷棒棒棒，刷刷礼物棒棒棒，刷刷刷刷烟花，皇冠老铁和涂鸦，这里是礼物的礼啊，这豪是土豪的豪啊，来今天全场的老铁请我们的宝藏嚼啊，说这是我的好大哥，那啤酒烧来喝，来点点关注不啰嗦，一三一四多有多，这大哥要秒榜了，这大姐要打赏，来全场的兄弟帅哥。要溜溜带闪电，说千军万马来相见，着把你名字念，来感谢我老铁，来感谢我大姐，
人若是钢，铁不是铁，一顿不吃饿死铁。好，把那一句念好了，但是其他的又不会了。不是啊，是我自己念错的。我已经哎，又来了，老婆，吓死我！我说怎么又会唱这首歌？看一下还有什么？真的啊，这个断情笔是什么东西？听一下。因为上次我唱了一首情歌王，我就把我这个价格改了。我再次提笔，往事我不再想起，忘掉只是我自己斩不断的情是你回忆，我气息轰轰轰轰，我无助彷徨，台上谁在我身旁，让我们再次称帝王。走过这三年光阴，看透这世间人心，为谁我夺下功勋，与谁能够相敬如宾。时间那晃晃一晃回首，那三年梦想再见，那往事过往，内心再见再将它继往前重来，把这痛苦都掩埋，奈何这世间纷繁，一切怕我再重来。曾经我为你流泪爱你，我那么狼狈为你，我单膝下跪恋爱，让我的心好累，真心占据我心房，爱情被你当狗粮喂你，我如痴如狂，你却上了别人的床。不要把我的容忍当作骄傲的资本，对你我不再容忍，请你转身的给我滚。当初把你当女神占据了我的心门，让我留一身伤痕，丢我一人在红尘，踏遍这山河苦辣温香涌入我心头。你说陪我到白头，现在却说要自由，爱你你说我不配为你，我的心憔悴背叛，你说我无罪，到底犯下了什么罪？感谢你让我明白，时光将不会重来，往事也只能缅怀，还得回到现实来，忘掉所有的过去，收集所有的回忆，人生还是要继续，不会因为而忘记。想起那天的梦里，把你放在我心里，不想再去思念你，重新的做回我自己。感叹太多的磨难时间，太多的羁绊人心，到底有几年往事不会再留恋，还剩谁在我身边陪我打下这江山，独自站在此今天，看看江月苍茫，人生有几个三年，谁能铭记我容颜，一人独坐在窗边，望着那年的当年，看着曾走过的路，脑中浮现这一幕，曾经什么都不顾，只为了舍命把你渡。是吧，今天这个日子就是要唱点这种歌，懂不懂啊？我的头发怎么短，我的头发因为我头太重了，它增加了我的体重，我很累，所以我就把头发给剪了。放，行，你放楼下吧，这个夜巴黎，看一下是代表我们所有的平安的歌迷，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座巴黎。那倒没必要，平衡，你们干嘛？巴黎。你在巴黎某个守在角落的某人在看日落，可我却是唯唯诺诺，始终不能认错。你在巴黎过得好吗？那人对你好吗？那人年龄比你老吗？会给你洗脚吗？我知道我给了你你喜欢的夜巴黎，可我不明白这一集为什么还要演习，演了演习好几遍你还是不会厌倦，难道你的最后底线会因为钞票而变？我不知道这一集到底是不是结局，我只知道渴死人鱼会去找那夜巴黎，我还会做千层糕，你喜欢的水果捞，还会牵着那只短猫吃鸡广场练早操。我知道我的可笑，我知道说的不重要，知道自己是个傻猫，可是自己玩炫耀。请你记得那台汽车送你上班的路，请你记得坐我去园车，不要再啰啰嗦嗦。请你记得夜景情人节我的邀请，还有记得梦会醒，他会解开你衣领，旁人切在你眼里不知道他算老几，可是想想那些风雨到底是谁陪着你，算是真是你真心，也是最后一集，算是眼前不再迷离，也算是最后累积。实习，实习。哎，我们来听那个那一首歌。哎，真的可以，最后几首嗨歌就要走了，就要下了。
门没锁，进来坐，也不放过。这首嗨歌可以，听完这首嗨歌，咱就是说，祝大家做个好梦啊，也不扰民了。是粤语啊，对，大声一点，我会唱，你学。最后一首歌大声一点。Z。快啲话我知你用紧嘅香水系乜嘢牌子 ？OMG。我的眼睛擦一下。大家先听一下这首歌。吓死我了，我的 iPad 差点倒了。但是我的眼睛蹦迪，现在要做一名老师。来，Venus got Milo now is my special girl. She's standing on a seashell. 完全不会有这首歌。 So sad, so flush, she's so wet. Don't my mind, she's calling. 你我该就该就跳舞。他这歌，说实话，这首歌它只有前奏是好听的，真的。叫瘦脸，哎呀，瘦脸吗？下次嘛。今天不想瘦了，因为今天已经做过，在这个开播前已经做过一次。就这样，这样就可以瘦，就要嘟嘴，要亲吻天花板。我知道你们就在那个天花板上面贴一张我的这个身写，然后你们就每天亲我。想你们想看我嘛？想我了，你们看我的时候，你们就可以这样做这个动作。你看，一点都不会觉得累。啊？哦，为什么呢？为什么不必要？我觉得这很重要哦。我贴你们，我把你们贴在上面，你们不用贴在上面，我都能看得见你们。没有海报，因为没有海报。唱一首什么？刚刚说好心分手是吧？好心分手，来，我们最后一首好心分手送给各位啊！好心分手。这首吧，声写小，那就大海报嘛，去做一个嘛，去做一个那种大海报。是否很惊讶，讲不出笑话？你从我时说你想分手吗？曾给你顺风都叫上面啊。该会分由你一下，你知吗？你暑假分心不应再说话，别放弃了我，应有此报吗？如果我就是个坏牧羊人，能否再让我试一下，抱一下？回头望望你走，从来没曾恨风过，恨太多没结果，往事重提是折磨，下半生陪住你，怀疑快乐也不多，被我伤到弥陀，可笑一早放开我，从头努力也很好，通通不要好过，为何
后唱着这首歌，为缘分而分手，问你是否原谅我，让嘴边有约定放手，把勇气给唱首歌。哇哦，真的吗？那是可能是因为我唱的不标准。回头吧，不要走，不要这样离开我，恨太多没结果，往事重提是折磨，哈巴送陪去你，万一快乐也不够，要我送别太多，好想要做放开我，从头梦里也很破，统统不要后果，为何唱着这首歌，为缘分而分手，问你是否原谅我，要勉强也奋斗不够，有什么也摔破。我看一下我左多少人，好心分手没见过，空气给我再压多，还有这么多人，走人呀走放开我，从头梦里呀很好，统统不要后果，为何唱着这首歌，为缘分而分手，问你是否原谅我，要注定要约定放手，把勇气给唱首歌。别吃饭了，不行啊，人是天凡是高，我可以先吃饭，然后待会儿去看吧。吃饭的时候如果，但是我想那个，我想拍照，我再不拍照我的妆就花完了呀。我不会回来再播的，吃饭的时候再说吧，因为我怕的是我吃饭的时候要注意力集中一点，待会儿再看吧。好了，先下了，鱼儿们，对吧？是真的想拍一点照片，因为确实好，这个微博图真的太难了。你看现在的妆多么的完美，简直不拍一下，简直是，现在妆多么完美，不拍一下会后一个大悔。不拍点美照后一个大悔，后一个大大大悔呀。而且我眼睛好痛啊，我今天眼睛痛的我都流泪水了，你们懂吗？就是我今天眼睛就是痛的，因为我用今天戴的是那个狗狗眼的美瞳，不知道这个美瞳是怎么回事啊，这美瞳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会这么的干。对啊，我是戴了美瞳的呀。这个狗狗眼非常的干，不知道是我眼睛干还是这个狗狗眼干。因为我没有美瞳了，所以我就戴了这个。因为之前我觉得这个美瞳它有点太可爱了。就是上镜，这不是也不是太可爱，就是它戴上的话好像跟我的眼珠子没有太大的区别。摘了吧，不摘，我喜欢戴着这个美瞳的样子，你们都不懂吧，因为我觉得别人都戴了美瞳，我不戴的话我就觉得别人都戴美瞳我不戴美瞳我就觉得有一点不公平。不，我就是喜欢攀比。我喜欢攀比妆容，我把别人的摘了，不行啊，我还不想碰别人的眼睛呢。好想要这放开我，从头努力要狠活，通通不由我。好了，我下了。送大家一个香吻，谢谢蒸汽的爱心气球，谢谢阿拉丁神灯的夜蝶。
还有两分钟啊，还有两分钟，同志们，我们就要过元宵节了。元宵节应该听一个什么歌曲呢？来，元宵节歌曲啊，等一下，元宵节的歌是什么歌？吃汤圆，吃汤圆。没听过。来。吃汤圆，一碗汤圆不要钱。词儿怎么有点不对啊？这汤圆不要钱，三碗汤没电了。你看我这话筒都唱的没电了。好了，这没办法，兄弟们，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哎呀！话筒都没有电了。好了，哦，祝大家情人节快乐。哦不，祝大家终于度过了难熬的一天，情人节。现在是我们最喜欢的节日元宵节，祝大家元宵节快乐。然后今天多吃点汤圆哦，把自己吃的圆圆的，这样才有福气，这样才有大福气，大大的福气。你们今天吃多少个汤圆啊，你们就会赚多少个钞票。对，祝你们都发财。我也是，祝我也要发财了，好吧？吃，今天吃500个，喜欢吃汤圆的就多吃一点，不喜欢吃的就不吃，好吧？对，来，真的下了，晚安了，友友们。对，今天元宵节嘛，你们就是要在家里面多陪陪家人呀。今天给我妈打个视频电话。最后给你们欣赏一下我这漂亮。好的，好的，好的，晚安，大家元宵节快乐，拜拜。